曾经菜鸟如堆的一图，如今也变得高手如云。哦哟，不错，一个金光，来，3、2、1，掉。这边好像还有一个，哎，看到了，别说话。哟哟，没打掉，没事，直接切喷子喷。这个距离，说实话，打喷子的话还是有点不友好的。侥幸侥幸，哎呦我去，刚打完一队，又来一个机甲，这个我忙的，是个小激光，激光很好打呀，只要等他的激光没了，咱们出去打不就是了？哦哟，对面节奏打得挺紧，直接飞我脸上，赶紧跑！咱们拉到右手位打喷子，命中率更高的同时，咱们还是先手。什么？你还敢忙我？你真以为我残血啊？还有一个拉到右手位，直接打。这不就轻松灭队了吗？哦哟，还是个40条的维克托。Hello everyone， 今天是挑战的第3天，给大家带来一把8.0。这个点位蓝圈一枚，咱们直接刷苍蝇头。没想到这把有机甲，而且机甲还离我不远，把苍蝇头刷了，看能爆下什么东西。爆率还行，一个5级包，一个镜头。来，看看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我机甲老弟吗？虽然你我无缘，但是你马上就要变成一堆变卖物了。我说实话，这个机甲有点不会玩，故意给我打爆头线。哎，我刚才不是看到这机甲有个小弟吗？我看看在哪儿。哎，看到了，一枪直接掉。有点意思哈，来到这里发现 BOSS 没被刷，刷个红烧猪头肉，这爆率一言难尽啊，啥好东西都没爆，直接下辐射。我这电梯门刚开呢，我就听到 M4 的声音，听枪声应该是在大仓那边。这里凭借我的蜘蛛感应，我第一时间就知道敌人在这里，直接带走。打完这个人，把视角拉回来，发现还有一个人，听枪声，没错，上面悬崖还有一个，先把这个人给补了吧。回头的时候再把这个人也补了，咱们去把悬崖上面的人给打了。其实当时直播的时候我是没看见这个人的，剪视频的时候才发现。这时候我是残血，对面以为好机会会下来，咱们直接打。总有粉丝说，为什么韩传你的传奇局打得这么容易？实则不然，纯靠一图打上去的传奇9万分，每把游戏其实都是非常艰难的。在一图的传奇双排，你总能看到我孤零零的一个人打着素材，视频都是背后的汗水铸成的，厉不厉害你韩哥？